大家好，我是姚佩瑜，今天跟大家介绍一本很棒的书，叫做《从此不打呼》，是曾宏珍医师的著作。我们今天来了解打呼的成因，还有治疗方式。打呼是一个很重要的问题哦，尤其现在是疫情期间，大家都待在家里面，所以即便你自己不打呼，你可能也会遇到会打呼的枕边人，或者是室友，甚至是山友。那打呼是一个恼人的经验哦，因为会影响到别人的睡眠之外啊，打呼的人自己可能不自觉，而且不知道怎么样去处理。那我们呢，现在了解打呼会有什么样的影响哦？它看似小小的一个动作，但是很多打呼的人会伴随着更严重的问题，叫做睡眠呼吸中止症，我们叫 OSA。那大部分 OSA 的人身上的共同症状就是会打呼，所以它到底有什么样的影响哦？我们先了解睡眠呼吸中止是什么。你可能看过有一些打呼的人，他睡觉到一半就突然没有打呼声，然后过一段时间又再恢复。那他在刚那段时间发生的事情，可能就是他的呼吸终止了。那它可以分成3类哦。那第一个是中枢型的睡眠呼吸中止，它是属于大脑调控呼吸的功能异常，那这倒比较少见。最常见的是属于阻塞型的睡眠呼吸中止，就是你睡到一半的时候，你的呼吸道塌陷或堵塞，让你的空气没有流通，所以你就暂时没有在呼吸。那我们接下来会比较详细来介绍这一种睡眠呼吸中止还有打呼的一些机制。打呼跟睡眠呼吸常见的影响啊，第一个是影响到睡眠哦，所以你会难以进入深层睡眠，而且会造成我们的睡眠片段化，那我们就没有办法有一个完整的睡眠周期，让我们的生理机制有所修复。接下来是因为刚刚睡眠品质不佳，造成我们白天起来的时候精神不济或头晕，所以即便你晚上有过一个充足的睡眠时间，但是因为品质不好，所以还是很容易在白天的时候想打瞌睡。那最后呢，是会增加中风的几率哦。那是因为据统计啊，严重打呼或睡眠呼吸中止的人，他发生中风、心肌梗塞的几率是常人的3到5倍。这个原因是我们睡眠品质不好的时候，会造成我们的肾脏去过滤尿液的速率增加，所以容易起来半夜上厕所。那这样长期下来的水分流失会增加血液的浓稠度，那这个就会去影响到我们一些心血管的问题触发。好，那这类的人大部分也可以看到一些临床上的表征齁。那第一个就是睡眠中会暂时停止呼吸，半夜醒来，早上起床的时候感觉口干舌燥或喉咙痛，半夜起床上厕所，早上起床后头痛头晕，或是白天精神差想要打瞌睡。那我们大概了解这样子的问题之后啊，我们现在了解是为什么会形成打呼呢？打呼的第一个关键因素就是因为快速用力的呼吸，就有点像是在吹口哨，所以你有一个够小的管径跟够快的空气速率过去的时候，就会造成声音的震荡。所以事实上打呼的形成是因为我们的呼吸道管径变窄之后，你用快速用力的呼吸，造成你的悬雍垂震荡而发出了打呼声响。但我们进一步要问的就是为什么口咽部会变得狭窄？口咽部其实非常多的构造，包含我们的舌根啊、会厌软骨、悬雍垂、扁条线等等的。那比较多功能性上的原因，就是因为我们张开了嘴巴呼吸，还有舌头位置被摆在不对的地方。那这个图是一个我们闭嘴的时候呼吸道的管径跟张嘴的时候呼吸道的管径，所以发现张嘴的时候呼吸道管径会变窄。那事实上是因为嘴巴打开的时候，我们的悬雍垂软腭的隔板会往后上方移动，让这个呼吸道管径变狭窄。所以可以去想，如果管径变窄的情况之下，又想要去维持原本的呼吸的流通率我们就必须要更用力、更快速的呼吸。接下来是舌头的位置哦，右图是比较好舌头的位置，也就是睡觉的时候你的嘴巴闭上，而且你的舌头往上顶到你的上颚是没有通道的，那这时候你就可以用鼻子很顺畅的让你的气流经过你的呼吸道。但是如果我们睡觉的时候打开了嘴巴，这时候呢，你的舌根不仅有可能被往后坍缩到你的呼吸道之外，因为你以口呼吸，这气流经过悬雍垂的时候会引发悬雍垂的震荡，那就会有打呼的声响。所以大家可以试试看，你打开嘴巴的时候做打呼声。好，接下来是嘴巴闭上，舌顶上颚，继续做这个动作。这时候大部分的人就会没有办法再发出刚刚的打呼声了哦。那我们大概了解它的机制之后呢，就要去想是如何从根本的去解决打呼。
本书作者提出了4个解决打鼾的步骤哈。如果你是一个习惯用口呼吸的人呢，那建议你先练习闭上嘴巴呼吸，用鼻子呼吸。但的确有的人是因为用鼻子呼吸有问题，他才会选择睡觉的时候打开嘴巴哦。所以例如你可能是鼻塞、鼻窦或鼻中隔的问题，那就要去另外的解决。但大部分的人生活模式的确也很习惯的以口呼吸，包含边吃边讲话哈哈笑所以作者也期望大家是长期的练习闭上嘴巴呼吸，包含你在运动的时候也是如此。接下来呢是止鼾的运动那这个本书就写得蛮详细的，我们后面会再进行详尽的介绍。止鼾运动呢，最主要是要帮忙维持口咽部肌肉的张力，去支撑到我们呼吸道的这个管径那我们在睡觉的时候，因为肌肉张力会变低，所以如果这时候肌肉张力它不够去维持呼吸道管径，你呼吸道就会坍缩，然后让你会更辛苦的要去呼吸。好，那接下来作者也有提到脉动洗鼻的部分，那就是要去清洗我们的鼻腔，因为我们的空气进入身体第一个碰到就是我们鼻子的纤毛黏膜，它就像一个滤网，帮我们滤到一些细菌跟病毒，所以去维持你的呼吸道的清洁也是可以让你维持以鼻呼吸的一个好方式。最后作者提到的是轻柔呼吸，也就是要练习把我们的呼吸放深放慢就是很常提到这个减压呼吸法。那其实我们不仅是口咽部的这个管径取决于我们的呼吸的这个速率其实你也要去让身体可以去调控这个呼吸进出的这个速率它是恒定的。那练习深慢的呼吸，它不仅可以让你避免会快速用力呼吸之外，也可以去让我们的自律神经比较平衡。好，那这是刚刚提到的，我们清醒的时候大脑会有指令使肌肉有张力去维持这个呼吸道的管径。那睡着的时候呢，这些肌肉的张力其实会变低所以这时候如果肌肉本身张力不足去维持管径的话，我们就很容易因为负压的关系让我们的呼吸道被往内弹陷。那刚刚比较多是属于主动治疗的部分，那目前主流医学治疗比较多会属于被动式的治疗。那刚刚说的打呼还有睡眠呼吸中止，除了刚刚的途径之外事实上我们的舌系带粘连、牙床宽度或是脖子的周径，甚至是我们的身体质量指数，或是扁桃腺有没有肿胀等等的，都是有可能会影响到的途径所以要先强调的是每个个体状况不同，应该要先经过专业的咨询评估，了解自己适合的治疗方式。那么国内呢比较流行的是正压呼吸器的方式那就是用气压的方式去强迫我们阻塞的呼吸道撑开。那这个方式是有用的时候才有效，你没有用的时候就会没有效。那作者认为比较长期安全有效的方式是属于舌下神经刺激术，那这个在去年的时候美国有通过 FDA 的认证，那目前台湾可能还没有引进这样的手术。那么牙科呢也有发明指宣的止鼾牙套，那就是要去针对口咽部的结构进行改善。那比较早期的时候其实有医生是进行扁桃腺、软腭、悬雍垂等等的切除手术。那这些手术的逻辑是出发于他们认为刚刚说的打呼、睡眠呼吸是属于结构上的异常，所以他们期望用手术部分去改善结构但本书作者认为这个方法的效果其实并不是很理想。而且作者提出他认为刚刚的问题其实比较多应该是属于功能性的问题应该是非常少数才是结构性的问题。为什么呢？因为大部分的人在睡着之后其实不到3分钟可能就开始打呼了，但是我们的结构不会在这么快的时间内就产生了改变所以还是要去思考是不是有些功能性的关系，或者是跟我们一些生活习惯也有关联好，那我们也知道物理治疗是一个非常经济实惠又有效的治疗方式，所以我们下一回会来详细介绍物理治疗如何应用在更多呼吸稳定，甚至是可以帮助改善止鼾、睡眠呼吸中止上面的应用。如果以上资讯对你有帮助，欢迎帮我分享出去，谢谢各位。